现在台风还没有完全来，受到午后热对流影响，高雄市仁武区在下午还下起了滂沱大雨，结果通往义大世界的附近道路已经严重的积淹水，远警赶到现场拉起封锁线，还要实施交通管制。这场雨下了大约一个多小时，积淹水才慢慢退去。大雨来袭，高雄仁武区路面严重积水，夹杂泥土变成一条黄河。雨势不断冲刷挡风玻璃，几乎遮蔽整个行车视线。往旁边看，还有骑车民众干脆直接下车，牵着机车徒步涉水而过，看起来非常艰辛。主要是义大的那个斜坡点太斜，对对，小腿的一半多，大概接近在快半个轮胎左右，快接近。淹水地点就在仁武区往义大方向的水管路上，受到午后热对流影响，20号下午1点多突然下起滂沱大雨，时雨量来到43毫米，造成淹水高达30公分，已经严重影响交通，就怕发生意外，远警赶到现场拉起封锁线进行交通管制。可以看到另一头车辆一台接着一台塞得一塌糊涂，所幸雨势在一两个小时后逐渐变小，淹水也慢慢退去。如果雨变小了，它就会也是蛮快就会退掉，但是通往那个两个小时边，应该这边就没办法骑车了。另外，在高雄鸟松区神农路上也出现积水情况。只见机车经过溅起的水花比轮胎还要高，而在前镇区孟时代附近，下午5点多刚好是下班时段，路上车辆虽然很多，但全部都放慢速度小心行驶。这场大雷雨来得又快又急，也提醒民众出门在外务必小心自身安全。谢谢学科陈浩高雄采访报道。